在 Part 3里面的话，我们主要来针对螺纹的原理以及分类来做个介绍。首先，我们要来看到导程角贝塔以及螺旋角阿法之间的关系。螺纹基本上来讲，它就是一个螺旋斜面的应用，所以我们把一个螺旋线展开成一个直角三角形。各位请看到这张图，它原本是一个螺旋，那我们把它展开成右手边这样的一个三角形。所以它的导程角贝塔的话是在这个地方，它是等于 tangent 贝塔的话是等于 L 除以派 d。L 的话它是它的一个导程的大小，那 d 的话是我的螺纹的直径。所以我们把这样的一个斜面把它做个展开之后，我的导程角的话它是 tangent 贝塔等于 L 除以派 d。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下螺纹各部分的一个名称。首先我们来看到螺纹的深度。也就是说，我到时候我这个切深要有多深？螺距的大小是指牙到牙之间的距离。那牙根也就是牙的底部。那内径的大小、接径的大小，另外就是外径的大小，这边的外径的大小。另外就是螺纹的角度。导程角，另外就是牙锋，牙锋就是牙的尖端。螺纹的主要功用的话，它是来连接跟固定基件。第二个的话是传达动力，调整基线的位置，来做尺寸的量测。它本身来讲的话，它并没有缓冲的功用在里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公制跟英制的螺纹。公制螺纹 M6乘以1，M 的话是代表 metric， 就是我的公制螺纹，它是代表说它是一个外径6 mm 的粗牙，它的螺距是1个 mm。同样一个外径尺寸的话，它也会有细牙，所以 M6乘以0.75，代表说它是一个外径6 mm 的细牙，它的螺距的话是0.75 mm。英制螺纹3/8英寸。16 UNC 代表它是一个外径3/8英寸的粗牙，每1英寸的话它是有16个螺牙。那底下这个的话是细牙 UNF， 也就是代表说它每1英寸它有24个螺牙。左旋跟右旋的区别，左旋螺纹它所代表的就是说我做一个逆时针方向的旋转的时候，它会后退。那在螺牙上面的话，如果说你把它平行来转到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它同一个螺牙上面的话，如果是左边比较高的话，它就是一个左旋螺纹。那右旋螺纹的话，它是代表说，当我顺时针旋转的时候，它会前进。那我如果把螺牙把它立起来看，右边的螺牙的话，它会比较高，左边比较低。那这样的话就代表说它是一个右旋螺纹。那我们在一般的应用场合里面的话，右旋螺纹应用的场合比较多。左旋的螺纹的话，在日常生活当中，只有像是在一些燃烧气体，譬如说像是我们家里面的瓦斯，或者是我们的电风扇的那个螺纹是一个左旋螺纹，其他的大部分都是属于一个右旋螺纹。那这边提到的线数。线数的意思就是说，看我螺帽旋转一圈，它会前进的距离。如果针对单线螺纹的话，它螺帽旋转一圈，它的导程跟螺距是一模一样的。那如果是一个双线螺纹，它旋转一圈的话，它的导程是等于2倍的螺距。三线螺纹的话，螺帽旋转一圈，它会前进3个 pitch 的距离。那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话，所使用的螺纹，我们可以把它区分成连接用的螺纹、传达动力用的螺纹、管用螺纹这3大类。所以连接用的螺纹的话，包括 V 型螺纹跟圆形螺纹；传达动力用的包括了方形螺纹、梯形螺纹、锯齿形的螺纹、滚珠螺纹；管用螺纹的话，包括直管螺纹跟锥形管的螺纹。
V 型螺纹的话，会式的螺纹是55度，那其他的螺纹角的话都是60度，包括了美国标准螺纹，它的牙角的话是60度，标准公式的螺纹，它的牙顶的话是平面，牙底的话是圆弧，把它区分成粗牙跟细牙。统一标准螺纹，在两端的话都是尖端。连接用的螺纹包括了会式螺纹，它的螺纹角的话是55度，那表示的符号的话是 W 1/2-10，代表说它的外径是1/2英寸，那每1英寸的话它有10牙，它的上下螺纹的顶部跟根部的话，它通常是属于圆弧的。连接用的螺纹包括了圆螺纹，那圆螺纹呢，它的代号是 RD， 它的螺纹的顶部跟根部它通常是属于半圆形。各位可以看到它的顶部跟根部的话，它通常是属于一个半圆形。它不适用于做一个锁紧或者是传动，它只适用于像保特瓶或者是灯泡头、橡皮管的一个连接螺纹，都是属于圆螺纹。传达动力的螺纹的话，包括了方形螺纹，它的传动效率是最好的，机械效率也最高。可是它的接触面积比较小，所以它的摩擦阻力也比较小。那适用在一个慢速运动，可是它能够来传达很大的动力。那各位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断面形状，它就是一个方形的。第二种的话，我们把它称之为梯形螺纹，也把它称之为艾克姆螺纹。它的断面形状的话是呈现梯形，它的公式螺纹角是30度，英式螺纹角是29度。它这个在传达动力上面的话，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它的断面形状的话是一个梯形的。锯齿形螺纹又称之为斜方螺纹，它具有方形螺纹的效率，而且具有 V 型螺纹的强度。牙角的话是45度，通常用来当成是螺旋千斤顶来使用。它的代号的话是 BU。各位可以看到这边的一个牙的一个形状的话是看起来的话是相当于是一个锯齿状的。下一个的话是滚珠螺纹。那滚珠螺纹的话，我在里面装入一些钢珠，让它的一个接触形态的话变成是一个滚动接触。它具有很好的一个传动精度，效率非常的好。那这是目前在工业上使用最多传达动力的一个最好的一个螺纹。各位可以看到这里面的话，它是有钢珠在里面做循环，这是属于一种外循环式的一个滚珠导螺杆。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管用螺纹。管螺纹的话，它是来防止泄漏来使用的螺纹，常常来使用在气体或液体的管件来连接来使用。它可以分成直管螺纹跟锥度螺纹这两种。直管螺纹的话，它的直径是固定的，它是来使用在低压的使用上面，它的压角是55度。锥度螺纹的话，它是一个斜管螺纹，它具有1:16的一个锥度，它是在高压的状况之下来使用，它的压角也是55度。那各位我们可以来看到这样的一个直管螺纹，它的直径是固定的。那斜管螺纹的话，它是具有1:16的一个锥度。在这个单元里面的话，我们主要来针对连接用的螺纹、动力传达用的螺纹以及管用螺纹来做个详细的介绍。希望各位同学在这样一个介绍之后能够有所收获，谢谢。